我们弟兄的交通，有关这边这个实营家聚会，啊，还不是说我们今天的家啊能够打开，然后有多少弟兄没来到我们的家里面，而是说，我们家如果不能打开，我们能够来到去到别人的家里面，和就是我们的弟兄姊妹一同的在这个家里面一同的有聚会，所以当我们来到这个家的聚会的里面，首先我们有一个点就是需要去点活人的灵，所以弟兄姊妹，所以我们在家聚会的里面就需要将弟兄姊妹。在那个灵里面，对这个神的这个享受，对神的这个认识跟渴慕，我们要去把它点活。我觉得是这个家聚会这个最主要的一个点。那完了，那我们就需要在基督的爱里面，实行这个家的聚会。另外，我们还需要有神性的喂养，我们还需要有人性的顾惜。那我们现在在这个第五大点，我们翻到第二页有一个第五大点，说那我们今天能够借着这个家的聚会的来繁增，并且挨家挨户的过教会的生活。我们的弟兄们，这个第一终点我们读一下。家聚会是最好的繁盛之路，有时一个家丈夫得救，只要妻子不反对，就可以在他们家里设立聚会。即使妻子反对，我们也会用温和的办法将就，或是怎样委曲求全，总要在他们家里有聚会。姐妹，好了，姊妹，那个第二个终点，我们一起读第三点。今天基督徒应该就是细菌，繁生耶稣菌，感染整个社会。最有效的路就是借着家庭，因为家庭没有场面，最有感动力，最适合主的福音。感谢主，觉得我们当前面的这三个周的一个信息，帮我们带进说，我们要成为一个有活力的人，我们需要有活力的同伴。然后我们看见今天我们需要在这里一同的在这里实行家的聚会，首先我们这个人就需要是有一个有活力的人，若是我们今天没有这个活力在这个家聚会的里面，他就没有办法成就大事。所以今天家的聚会是繁增最重要的一个地点。我觉得我们都能够很多的见证就能够看见今天的家的聚会在这个繁增的事上的确有很多的果效，很多的弟兄姊妹，我们一定要积极的拥挤耶稣身，所以我们家也是一样，我们要积极的把家打开，让弟兄姊妹能够来到我们的家里面。我们也愿意，虽然我们家没有办法一个很大型的聚会，我们也愿意家打开，让弟兄姊妹来到家中和我们有交通，和我们有相调。我觉得很多的时候我们都会在被传统的观念被束缚，有的时候我常常和弟兄姊妹有交通说，我去你家坐坐啊，弟兄们，还是不要，先暂缓。我说为什么？我家很乱啊，他来我不好意思，我说来我家很小啊，很挤耶，我觉得这都是我们一个传统的观念。我觉得不管我们家如何，当你一打开今天主的祝福就进来，所以我们应该要看见今天神的祝福，不要去想象我的家原来如何，我来你弟兄怎么来我会怎么样怎么样，好像这个家里面让弟兄怎么看见的一些情形，好像会有什么样的情形产生，的确不会的。弟兄怎么来就是要看望你，弟兄姊妹来就是要关心你的，他不会管你家里面是乱啊，是小啊，还是有什么这个好吃的没有啊？其实不是这样的，所以很多弟兄姊妹常常在这个家聚会的里面就看见，你准备的今天有苹果，有水梨，那我下次来我可能再准备一个那个水蜜桃，有很多的比较，所以我觉得我们要放下我们这种的观念。今天来到家的聚会里面，我们就在这里面讲基督，就将基督供应到人的里面，我们在这里要点活他的灵，一杯水其实就很好了，所以我觉得我们都需要调整我们的观念，把我们传统的观念都放下。当弟兄姊妹说要到你家去的时候，你要双手欢迎，请弟兄姊妹把弟兄姊妹接待到你的家里面。我觉得当你把弟兄姊妹接待到你的家里面，这个天使不知不觉就到你家了，你的家就蒙福了，所以我们很多家里面有的时候，我们只有一个人得救，对不对？很多的时候是可能是我们另外没得救，要不然就是我们小孩子可能很大了，他也没有得救，但是当我们的家聚会开始的时候，很多的情形我们都能够做见证，慢慢的我们的另外一半受感染了，
啊，也许你觉得他很刚硬，也许在你觉得人不能，但是在神凡事都能。那小孩子也慢慢看见了，他也改变了。我觉得这个都是因着我们的家打开而蒙福啊，所以我觉得家聚会它就是一个繁增之路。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千万不要忽略了我们的家打开的好处。你们只要你有一个神，一个成立一个家的，或者是这个你在一个家里面的生活的，我们都可以有这样的一个家的聚会。弟兄姊妹也要常常去到人的家里面去探访我们的弟兄姊妹，去关心我们的弟兄姊妹让我们在这个成为一个活力的人，我们能够有一个实行的路所以弟兄姊妹，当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我们都想来到神的家中，我们需要来侍奉主。弟兄姊妹是不是这样？还是说我们今天得救了，我们传统的观念都是希望好像在各个的这个几个的团体公会的里面，你就觉得是一人讲众人听。我每一次来到聚会的里面，我就坐在那个地方，我就听在上面一个人从头讲到尾，最后面阿们，然后我们回家。这就是一个一般的团体他们的聚会形式，其实就是如此。弟兄姊妹，你满意这样的聚会吗？还是你很渴慕这样的聚会？你每一次来到聚会里面你都很享受，但下一次的聚会里面我再来到这样的聚会的里面，我相信我们可能是有一个瓶颈的但如果说在这样的聚会里面，你可以在聚会里面你能够进功用，哇，你能够来到聚会里面，你能够有一个整洁的服侍，你能够在聚会里面你为主说说话，你能够聚会里面你跟弟兄姊妹有一点交通，你觉得这个聚会是属于你的，觉得哪一个聚会比较能够吸引你？我觉得我们就是要将这个人人进光用的聚会成为我们的渴慕，所以我觉得在家聚会里面也是如此。我们都需要，我们都应该要进光用不是今天只是去了，只有人去，然后我们成为一个哑巴。所以我们更需要跟我们弟兄姊妹一同的成为一个配搭，在家聚会的里面彼此进光用所以一面希伯来书主告诉我们，我们不要放弃我们的聚集；一面在哥林多前书十四章上告诉说，我们在聚会的里面，我们要或有诗歌。或声音或有这个启示的话，什么意思？就是每位弟兄姊妹他都有他的恩赐，你只要把你那一点摆进来在各样的聚集里面尽我们的功用，今天主就看见主就这个怎么样心满意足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家聚会的里面，弟兄姊妹不要忘了，我们都要尽功用，你们把我们的那一份摆上去。所以他说，我们把聚会这个聚会送到家里面，就是弟兄姊妹很多的时候他受了限制，他没有办法走出来，所以我们需要怎么样送回到家？我们去到弟兄姊妹的家里面和他一同的有聚集只要两个人去，三个人就能够在这里有一个家的聚会，一个享受一个甜美的交通。我们把主、把真理、把圣经、把恩典、把爱都送到这个家里面去。我信没有人会反对今天要把主送进来的，没有人反对说我们要把恩典给你的。对不对？我们都很高兴的就像我们少弟兄一样，他家一打开，我觉得这个恩典就临到这个家。他跟他姊妹两个人就是非常的喜乐我相信跟他原来的家没有打开的之前是不一样的。还有我们这个我们王弟兄也是一样的，虽然得救不满一年他能够借着他的教会生活，他也看见他除了去人家家里面聚会之外，当弟兄姊妹有这样的一个呼声的时候，他很愿意的马上把家打开。我觉得你看见没有，他就蒙福了当我们第一次去他家的时候，哇，小孩子很喜乐然后姊妹在那里忙着这些就是准备一些的东西，也非常的喜乐我说不要像马大一样，不要跟玛利亚一样，你还要来到我们中间跟弟兄姊妹有一点的交通所以我觉得感谢主借着在家里的聚会，我们彼此都能够蒙福所以他说我们需要当这个在家聚会里面，这就是我们今天繁增的路。所以每位基督徒若是我们都有这样的意向，他说我们都能够成为那个细菌。什么细菌？主耶稣的耶稣菌，把主耶稣都送到人家家里面，然后这个家里面当他得着这个主耶稣，他也能够把主耶稣怎么样能够传播出去。像我们提秀姊妹真是太好了带他的哥哥得救 Amen 还有下一步就是带他的爸爸得救 Amen 所以我们也需要有时间就去到我们廷秀的家里面虽然他爸爸不容易出来，那我们去到家里面把聚会送到他家里去我觉得这就是借着家这个家聚会我们来繁增然后另外他说我们挨家挨户的过教会生活，所以在初期的召会的确它是没有一个建筑物，没有一个教会的一个物质的召会在那个地方让弟兄姊妹去聚会的，所以都是挨家挨户在家里面聚会
所以我觉得在圣经上很多的例子都是啊，在弟兄姊妹的家里面聚会啊，比如说百基拉、雅居拉的家啊，然后这个哥罗西书四章里说宁法的家家聚会啊，也说到腓利门的家里的聚会啊，所以在早期的教会里面都是在弟兄姊妹的家里面。所以弟兄姊妹，我们也需要有这样的意向啊，当我们呐、啊、有这样能力的时候。哎，我们有啊，这样的一个心愿的时候，当我们也时候也到了，条件也到了，我们就可以把家打开。我觉得这就是我们家一打开，我们就蒙福，你们啊，所以我们也需要看见，当主啊回来的时候啊，哎，有很多人在，当你这个进功用的时候，你得着了许多的果子的时候，当主再回来的时候，我们在这个新天新地里，在新耶路撒冷里，很多人会迎接你的。这个是我今天带得救的，那个是我得救带得救的。不然有些人就很怎么样，很孤单的。虽然他也在这个新耶路撒冷，但是问题是怎么样？哎，他没有结果子，就看见哎呀，这么多人那么弱，他一个人冷清在那里。所以弟兄姊妹，虽然我们有一个永远的盼望，但这个盼望蛮希望说，哎，我们都是结果子累累，是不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当我们都能够结果子累累。哎，我们里面都是满了喜乐，所以弟兄姊妹，我们都是啊，需要怎么样？借着我们成为活力人，跟我们的活力同伴，哎，我们出去接触人。所以我们觉得这个不是知识道理。如果说我们呢、啊，接着这个三四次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成全的聚会完了之后，我们还是啊，哎，把这个东西啊，这个在我们的里面，我们没有一个路，对我们来说啊，都是非常的可惜。所以我觉得，当我们听了这样的信息，我们就需要这样的实行。我觉得我们也需要这样操练。如果一周，我们只是摆出一个小时两个小时，我们就接触一个人，这个人不一定你要接触这个陌生人，你不一定要到路上啊说去发福音单张，你就可以到一个认识的弟兄姊妹家里。弟兄姊妹，我们说过很多的弟兄姊妹，虽然我们在这里去过两三百人，可是很多人你都没有去过他家的。弟兄姊妹是不是这样？而且我们都是跟我们喜欢的弟兄姊妹在一起的，你都是跟到喜欢的弟兄姊妹家里去的。我们要尝试看看，当我们有这样的实行的时候，我相信弟兄姊妹，我们都填了，对不对？填的那些的那个叫什么？这个操练表，我们去到弟兄姊妹家里面。下一次再来聚会的时候，会后我们有个检讨，你有没有去弟兄姊妹家里面？一周一次好不好？一周一次就好，半个钟头，认识的没有问题，这是我们的操练，我们试试看看。当我们走路，一开始走路，哎，我们怎么样？里面就会被充满。我觉得这就是我们的功课，啊，我们这一周开始回去，我们操练，啊，然后我们呢、啊、一周，啊，去到弟兄姊妹家里面一次，啊，去和弟兄姊妹有交通，啊，实行啊家聚会，啊，我们可以啊跟我们的属灵同伴一同的配搭，一同的前往，希望我们再来的时候是有一个务实的，啊，不是还在这里啊，在这个知识道里面啊传讲信息而已，在这里听听道而已。啊，我愿意，我们都能够啊，在这里啊，有一个实际的操练。所以下一周，下一次就是10月16号，我们弟兄姊妹在座的，我们都要有一些的检讨。这两周我去了两个家，啊，我们都能够啊说我们去到哪个家里面，啊，所以这是我们的功课，你们喜乐的功课。好，我们下面有第六大点，说活力盘应该有哪一些？那些得胜者有活力的，是活的和活动的人所组成的。阿们。他说，第一个，生命的扩展需要相当的时间和劳苦。第二个，他说，奋斗一词的意思是争斗、较力、争胜。保罗用这词描述我们在福音上的劳苦。那下面有三个点，我们一起来读。以对抗老底家的不忍不认，我们需要为着我们是活动的，与我们在活力牌里进攻用而祷告。活力牌是活人还要活动的，你们。所以我们今天在这里啊，成为一个活力的人，我们有活力的同伴，我们去到人家实行这个家的聚会。他说我们需要怎么样？要劳苦，而且需要奋斗啊。所以我们今天在这里，一个繁正的路是需要劳苦的，是需要奋斗的，是需要坚定持续的啊。所以弟兄姊妹，不要认为说，哎呀，我们今天一个新人得救了，我们就放在那里，好像它就会自然生长一样，不是这样的。我们是需要劳苦的，我们需要去喂养，我们需要浇灌的。就觉得当我们这样浇灌、这样喂养，就像一粒种子一样，你把它埋在地里面，你浇灌了，你去喂养它了，它就会慢慢的生长。你照顾得好，它生长得好；你照顾得不好，它就夭折。所以我觉得我们都需要劳苦，劳苦不是突然的，所以我们都在这里啊，有这样的一个操练。
我有没有愿意说，在这样的操练的里面，让我们的劳苦是有果效的？所以感谢主，我就觉得说，我们需要为着教会的繁增的扩大，我们需要劳苦，我们需要奋斗。这些的奋斗跟劳苦就需要什么？就需要这些活力人，就需要我们每一个人都成为有活力的人，是活的，什么有能力的，而且是怎么样？而且是这个进攻用的。而且是要坚定持续的，而且是要有活动的，就像神一样，神是活动的神，我们都是要活动的啊。所以我们不是只坐在这里聚会啊，我们需要一同的走出去啊，去到家里面啊，到处去活动啊。我觉得这就是我们能够结果子的路啊。我信，若是我们有这样的时间跟操练啊，我们要结果子的这个时间绝对啊不会拖得很长，一定会非常的快速。啊，若是我们这里有80位的弟兄姊妹在这里，我们愿意周周的出去访人，周周的出去到弟兄姊妹家里。我觉得，不要说一年啊，就算2年也好。如果你没有结果子啊，也很难啊。我觉得这就是主的话，也是主的应许啊。所以我觉得我们都需要与主配合啊。他在地上的行动，就需要我们这些人来与他的配合。所以我觉得我们需要每一个人都在这里述说主的福音。你一定要说主人说给谁听啊？啊，当然就是我们的朋友们啊、家人呐、我的同事啊，是不是啊？我的邻居啊，我的左邻右舍啊。然后我们觉得，我们都要在聚会中，我们要人人进功用。感谢主啊，弟兄姊妹，你要不要进功用？你是小肢体还是大肢体啊？都是身体中的肢体，我们没有大小之分，你们。所以我觉得感谢主啊，所以我们看看没有，今天实行家的聚会，我们每个人都要进功用，每个人都要在身体中啊，这个把我们那一份的恩赐摆上，那使我们能够在这样家的聚会里面，使这个人能够得喂养啊，无论是有福音朋友或是有新人啊，都能够在家的聚会里面使他们能够成长啊，生命能够长大，能够扩增啊，实在是需要我们坚定持续，需要我们的劳苦。所以这个保罗他在哥罗西书1:29说，他说我也为此劳苦，照着他在我里面大能的应许竭力奋斗。所以你看里面这个在他的劳苦是什么劳苦？他乃是为着神的经纶的奥秘，为着神的福音劳苦啊，他不是为着别的，神的经纶，神的福音啊，就是将我们这位主耶稣基督啊，这个三一神然后分赐到人的里面啊，在这里供应基督 ，Amen， 供应生命啊，使我们能够天天是心又活啊，使我们里面不是不冷不热的啊，像不像在启示录在这个3章里告诉我们说，我们好像牢底家一样，我们里面是不冷不热的，我们的行为好像不冷不热啊，然后主说巴不得你或冷或热，对不对？你好像温水一样，我就要把你从我的口中吐出来。所以弟兄姊妹，你要不冷不热吗？赶快加温 ，Amen。Amen， 要加温，我们要开始加温，要走出去 ，Amen。一周去探访一次，好不好？一周探访一次重复第二次这就是我们的功课未来的2周就有2个家或2个人是我们要去探访的对象 ，Amen。所以最后面第7个大点就说到，我们要学习成为一个对的人，必须自己先是那样的人。所以我觉得感谢主，我们今天看见要成为活力的人，有活力的同伴。他说，重点是我们要成为对的人。你有活力，你不一定是对的人。他说我们要成为对的人，而且必须要成为那样的一个人。我觉得对，学习成为一个对的人是我的一个负担。我觉得我们要如何成为对的人，在圣经中有许多的例子。他说我们人是神的方法，神如果得不着人，神就没有作为，神就没有路。所以我们今天要得着人，神要得着人，他得着这个对的人。那什么是对的人？圣经中有许多的例子告诉我们什么是对的人。对的人在圣经中有5个例子。第一个例子就说到这个该隐，对不对？看见神的心意，这个该隐他献祭，他没有合乎神的心意，而是亚伯亚伯的献祭是合乎神的心意的。那第二个例子是亚伦的2个儿子献祭，拿达亚比户献燔火，所以他最后怎么样？就聊聊，这个不是神所这个应许能够到圣所去的，他们却去献燔火。所以我觉得你看一遍，第一个是该隐献的祭不是神所喜悦的，而是亚伯然后第二个，这个好像我们都觉得说我们都可以随便，我们就能够来到神殿中来献祭，也不是这么随便神还是有他的心意的所以我们没有成圣，没有神的吩咐
所以我们献的祭神并不一定会悦纳。第三个例子是什么？是扫罗王的献祭。为什么？当扫罗王击败这个亚玛利人的时候，他并没有灭绝亚玛利人，他还保留了亚甲王，而且怎么样，还留下怎么样那些上好的牛羊，把这些上好的牛羊怎么样献给神去献祭。所以神怎么说？他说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羔羊。所以我们觉得说神今天所在于的是听命和顺从的人，他不是你好像只要献祭，好像我们每个人献什么祭都神都悦纳一样，不是的，不是这样的。所以说我们今天要成为对的人，要看见今天神的心意，我们要看见我们今天要顺从神，要听命，不是说我们随意，我们要如何就如何。第三个还有这个说到马太福音7:21说到这个预言赶鬼行异能的人，对不对？许多人对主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在你的名里预言过，在你的名里 赶鬼过，并在你的名里行过许多的异能吗？但是主却怎么说？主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因为你们这些行不法的人离开我去吧。为什么？因为他们不是怎么样实行父子义的人。所以我们今天要看见神的心意，我们都要在这里符合神心意，实行父的旨意。另外最后一个就是赶鬼的犹太人，是使徒行传19章那里说到他说有几个犹太人像被恶灵附着的人，擅自称主耶稣的名，说我靠保罗所传扬的耶稣勒令你们出来，叫那恶灵出来。恶灵回答他们怎么说耶稣我认识，保罗我也知道，你们却是谁？他说所以我们这个人如果人不对，这里的例子是告诉我们说，我们这个人如果不对，他连撒旦都知道，你是没有能力的。所以弟兄姊妹，像我们人正确人对是不是很重要？所以我们需要怎么样？要成为一个对的人，所以我们必须要先是那个人。所以他说，这个尼托神弟兄说什么？神注重的是我们的所事，过于我们的所作。所事是我们里面的构成。那所事是我们能够，所做是我们外面的侍奉，是外面的工作，所以我们要重视在我们里面的所事，重于我们在外面的工作。所以今天是什么所事？就基督他今天所经过的过程，他那个包罗万有就才是我们的所事。我们外面在的，我们自己里面所做的，并不今天神所要的。所以弟兄姊妹，我们都要成为一个对的人，让我们个个都能够成为活力人，然后个个我们都有个活力的同伴，能够一同的能够去到家里面实行这个家聚会，在那里点活人的灵，把基督供应到人的里面，使我们个个都成为那个耶稣剧在这个繁衍基督让这个神家中的人数能够不断的繁增，才能真的只是说他将那个人数与我们加在一起，不是只加给我们而已，加给我们还会落掉的，它使我们加在一起那个就是不会落掉的，是紧紧的抓在我们的手里所以哈利路亚，感谢主。所以我们说今天我们人若被主得着，他神就有路。所以我们今天给主多少，我们才能够侍奉主多少。所以我们要先把我们自己奉献给主。所以弟兄姊妹，你要成为有活力的人你愿意能够到家里面去聚会，能够将基督供应给人，我们首先需要怎么样将我们自己奉献给主。所以我们需要这个有一个心志，说我愿意将自己献上当作圣别并讨神喜悦的活祭，这是我们合理的侍奉所以一面我们将我们自己奉献给神，我们也能够将这些的新人，将这些福音朋友也能够当成活祭能够献给主。我觉得最后就是那尼多人就刚刚说的，他重注重我们的所事过于我们的所作。然后最终他怎么说？他说神的工作是生命的流露，算得数的侍奉是总是基督的活出。我们将自己献给神，不是为神做工，他说乃是让神做工。他凡不让神做工的，就不能为神做工。所以弟兄姊妹，感谢主，愿意我们都能够能够愿意这个让尼顺弟兄这样的一个名言，也成为我们的生活上面的一个把握看见我们实在是要看着我们里面的所事。让我们的个个都能够借着这基督能够在我们里面我们能够活出基督，使我们能够成为有一个活力的人，能够在这里感染我们周边所有的弟兄姊妹，也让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能力跟有这样的一个什么动力，让我们走出去去接触人让我们的生活不再是这个怎么样
是这个固定的，而是一个行动的，是有活动的，借着接触人把基督啊，然后种在人的里面，然后得着大量的这个耶稣人 ，Amen， 是召会的繁增啊，才有这样的实际。所以愿主啊都得着我们 ，Amen， 感谢主。弟兄姊妹，我们先来读后面的信息选择的几个部分。